他们有是在这边。前面有吊车啊。对。这边的。对对对。不要喊他好。不用了。完了就是这样。今天打不错看的，比较大，对啊，是比较精彩。可能去年我拍起来大爆款。这一步是要等他来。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之前他走到这边就会在旁边他还没还没打完，还没来车子都没有出来啊，还没来啊，他就突然来啊。